观众朋友您好，欢迎大家收看我们为您转播的第十四届全运会。今天我们为大家转播羽毛球的团体赛小组赛最后一轮，大家将看到这场比赛是浙江队和江苏队的比赛，他们将争夺自己所在小组的第一。因为国家队的选手将会马上参加苏迪曼杯和汤姆斯杯尤伯杯的比赛，所以羽毛球项目是提前进行了比赛。今天是小组赛团体赛小组赛的最后一轮，而在明天和后天将进行男女团体赛的半决赛和最后冠军争夺战。现在男子团体的另外一个小组就是E组的比赛当中呢，福建队已经获得了小组第一。在一场比赛还没有最后一场比赛还没有进行的时候，福建队已经提前获得了小组第一，其他的几支队伍要争夺E组的第二名。那在 F 组呢，就是浙江和江苏所在的这个组，两个队都已经出现了，他们今天的比赛谁胜谁就获得 F 组的第一名，如果是输球的这一方的队伍呢，将会在半决赛就要碰上另外一个小组的第一名福建队。团体赛还是三单两双，双方的第一场比赛是浙江的黄宇翔对江苏的白玉鹏。黄宇翔发球，这球其实白玉鹏抓了对方一个反手底线过渡，但是他在往前扑的这个球扑的质量不够。球正手往前，黄宇翔搓的质量很高，而且盯着对方回球，白玉鹏在回放的时候这回的也是太偏高了一点，被黄宇翔给扑死。黄宇翔相对来说还是会比白玉鹏要更成熟一些。杀上网扑球，这球出了底线，黄宇翔也算是接近一位老将了，他已经28岁。比赛一上来，黄宇翔打的就比较主动。感觉白玉鹏呢还没有完全调动起来。今天从双方的五场球的对阵来看，江苏队今天的前两场球可能都要下风一点，那有可能要面临开局之后0-2团体分大分0-2这个局面。那第三场是林桂普对石宇奇，石宇奇要是能够顶住压力能够扳回来的话，双方这个比赛的结果还非常难以预料。但是就看石宇奇，就是有可能出现0-2大分落后的情况下上场来对阵林桂普能不能赢。现在5-0，黄宇翔开局领先。发完了之后马上抓对方的推球，江苏队的主教练孙俊，白玉鹏也做一个战术调整，开局0-7落后。这球推挑的非常到位，
大比分落后情况下，白玉鹏这几个球呢就有点要求质量太高了。王一翔往前盯得非常紧，同时这个球白玉鹏放网的动作也比较明显，而且放过来的质量不够。杀在了界内，白玉鹏得了一分。不过第一局一上来落后十分，白玉鹏进入状态是太慢了，第一局已经不太好办了。发球还失误，但是11-1，浙江队的黄宇翔领先。今天五场的排阵对阵，第一场单打黄宇翔对白玉鹏，然后第二场比赛是浙江的王玉律和郑思维对江苏的黄迪和梁永旺，然后第三场是林桂普对石宇奇。如果打到后边的第四场、第五场啊，第四场双打，浙江的王昶和周浩东对江苏的蔡瑞清和谭强，然后最后第五场比赛是浙江的任鹏波对江苏的陆光祖。但是现在在全运会的团体赛里边呢，小组赛是见三就结束，有一方先胜三场那个比赛就结束。所以刚才看到这个五场球的对阵情况，能看到第一场和第二场球浙江队都是要上风一点的，王一律跟郑思维两个国家队的双打主力，对江苏一队相对年轻的选手黄迪和梁永旺也应该上风球。坐在孙俊旁边的是孙志安，过去江苏队的著名教练，孙志安的儿子孙俊杰是著名教练孙志安的儿子，孙俊杰也曾经入选过国家队。在两个人的下压突击的时候，当想杀边线的时候，两个人的失误都还是有点多。但其实黄宇翔在开局的时候，他利用杀对方的追身还得到了挺多机会。比赛一开始，毕竟这第一局上来十来分打得还是挺快的，所以其实两个人都没有完全就找到比赛里头已经完全进入那个最好的手感的状态。
所以在这个时候，有时候杀球就不能要求质量太高了，要求质量一高，自己就容易失误。白玉鹏还是自身失误偏多。啊，这好多球都不是黄玉翔把他给打死的，就是自己回球不过网或者出界。像前面黄玉翔连续在往前推压的时候，防的都很好，回球的质量都控制的让黄玉翔没有什么机会，只有一个相对比较难度低一点的球想勾一个对角，自己又失误了。好球，我打得很突然，现在头顶区，应该是黄宇翔这个动作呢，他一抬手给对方的感觉，或者他的习惯的球路是直线，头顶区杀直线，但这个球突然杀了对角。黄玉翔的正手劈杀也失误。江苏队今天孙俊教练排出来的这个出场的阵容呢，应该还是希望把，因为他们双打要相比浙江队要弱一些，江苏队显然是把这个双打一个比较强的弹墙是放在了第二场双打，争取能够在第二场双打能够为江苏队能拿一分，然后靠石宇奇跟陆光祖在后边的两场单打来争取能够两场单打都赢下来。但是这样的就比较危险的，就是上来之后可能会是浙江队一上来前两场2-0，啊，这个江苏队的压力就会比较大。这球黄宇翔判断失误，这球也可能有一定风向影响，把这球给吹回来。现在白玉鹏在开局不利的情况下，后半局还是慢慢进入了状态，因为团体赛不仅仅关系到自己这一分，团体赛的时候即使这一分你上去的这一场即使是要输啊，但是也要关系到全队的气势，
所以即使是输球，气势上也要争取不输。可惜了，手上握的还是有点紧，所以这拍面没有能够调整过来。拍抽杀这一下，把于鹏也打得很突然，分数还是追上来了，就把这个分差追近了，现在13-18，把于鹏落后5分，前面开局是一度要差10分，当然大比分领先的情况下，黄宇翔可能也会有些球打得稍微有点松。浙江羽毛球队呢，这些年他是在最近的两届全运会上，从辽宁那一届全运会，浙江队的整体实力就崭露头角的，就显得比较一大批啊。这个年轻运动员，无论是单打还是双打，无论男队还是女队，都进步非常快。就是从辽宁那一届全运会，他们这一批年轻队员上来的人特别多。像黄宇翔也是在辽宁那届全运会的时候就刚刚崭露头角。还是想限制黄宇翔的反手底线，但这个球还是想挑得特别靠边，结果出界。白玉鹏推对方头顶底线的这个球，他这个战术还是比较成功的，但是像刚才这球就是要求质量太高了，太着急在一两拍就创造出来得分的机会，其实只要能够控制住限制住对方的头顶的回球就达到目的，如果还想进一步的扩大战果就很容易，要求质量一高就容易出界。猜出来了，黄宇翔会回放，甚至这球黄宇翔还没出手，白玉鹏就已经启动了。这球也是黄宇翔不肯承认被动，这个球应该还是在很被动情况下挑一个高球。
球出了底线，这样21-15，黄宇翔先胜了第一局，1-0领先。刚才我们已经说了，今年的全运会羽毛球比赛，因为国家队随后马上要去参加苏迪曼杯和汤尤杯的比赛，所以是提前进行。在9月11号将会决出男女团体的冠军，然后开始进行单项的比赛。在9月17号，单项的各个冠军也会产生。这羽毛球呢，在全运会的赛场上是一个传统项目，因为中国队也是，这也是我们的传统优势项目。在第一届全运会，羽毛球就设项，而且跟奥运会不一样的是，这个全运会的比赛里边呢，它一共是7个项目，因为有2个团体。江苏男队曾经在全运会的比赛里边曾经获得团体的4连冠。但是在最近的这些年，江苏队不像原来那样有这么明显的优势在男团的这个项目上。而且今天跟浙江的这场比赛能看出来，现在江苏的双打本来它是很强的，过去有张军啊，有蔡赟，但是现在呢，江苏的双打反而不是他的强项。黄宇翔上网扑球下网，马上换一个球。在羽毛球比赛里头，特别是男子单打，换球比其他的单项还要多一点，换球都很多时候是作为一种战术。其实从第一局来看，白玉鹏是一上来他进入状态慢了很多，但其实从第一局的比赛双方对抗呢，白玉鹏不是说完全没得打，调整好之后第二局应该还是可以跟黄宇翔形成一些对抗。白玉鹏也在给自己鼓劲儿。那团体赛呢，就是谁也不会轻易放弃的。而且白玉鹏在场上，他限制黄宇翔头顶底线，这个战术还是可以很奏效的，在场上还是有办法，也应该可以和对手周旋。应该判了界内，确实是界内。球丝线示意界外，
刚才白玉鹏也用眼神征询了一下主裁的意见，因为这条线呢，在主裁这边的这个边线上，主裁其实如果是看清楚是他认为是界内或者界外的话，他还是可以改四线的判罚的。但刚才这个球，主裁跟四线应该都是认为是界外。韩翔还是下追身，在两个人的下压进攻的这个环节上，白玉鹏在接追身球的时候感觉还是比较薄弱。另外就是在进攻的时候，白玉鹏他杀球的这一板呢还是有一定的质量，但是接下来他连贯上网的那一下威胁不够。这条判断的很准确，还出底线。白玉鹏又连续得分。跑到位，还是头顶中路。白玉鹏是起到对方头顶之后，他准备正手，就接对方直线的球，应该这个准备的太多了，注意力太多放在对方杀直线上。下来的机会，黄伟强没有抓住。尽管我们全运会的比赛是四年一次，但其实这些选手他们在每年的全国锦标赛、冠军赛等等比赛当中，他们交手的次数是很多的，因为彼此，尤其这些主力队员，即使是不在国家队的，
对于各个省市队来说，他们其实对于每一个主要的运动员，他们都交手过很多次。而且我们的羽毛球运动员呢，是从小开始，从青年比赛就开始就在较量。大家打到这个成年比赛，到全运会的赛场的时候，其实有的对手之间已经在一起打了很多比赛了。这个比赛尽管已经进行了几天啊，但是两个人在场上的判断，对球的落点的判断，这种空间感觉还是有些问题。黄宇翔连续失误，他很多都下压的机会，但是自己都没有能够抓住。黄宇翔的往前回球感觉比白玉鹏还是要细腻一点，所以他很多球都是通过自己主动抢网创造出来了下压的机会，但下压的这一拍在这段比赛里头失误太多了。都是成功的抢网之后主动先下压的机会，这球是半场球没跳到位。11-8，在第二局是白玉鹏领先到了间歇。限制啊，对不对？你前面有一个球，哎，往前，哎，放，他放，哎，放，我就不挑，哎，他就没机会，熬得住，看他熬得住，哎，一上来了，我这一推，是不是？这就限制住了吗？熬住了吗？是不是？他就推敲老一半球，他就算，哎，就算。大家看到的，这是全运会的羽毛球男子团体的小组赛。浙江队和江苏队今天这场比赛将决定他们谁获得本小组的第一名。因为福建队的整体实力也是非常强的，这几个队应该都是夺冠的热门球队。如果在 F 组，就是浙江跟江苏这个组，谁获得第一，那至少半决赛可以避开福建，不用在半决赛就碰实力比较强的对手。回网球，黄宇翔也失意了一下，刚才这球擦网了，这个运气球。今天黄宇翔在底线出界不出界的这种球上判断失误也挺多的，尤其换边之后更明显。
方一翔连续失误之后也提出来换一个球。其实这局比赛黄义翔这个球就是自己送分太多了，现在落后四分，白玉鹏的得分很多都是靠他的失误。有时候也有一种，也再怎么经历的比赛再多，即使是有些国际比赛也打过了，但是像全运会这么重要的赛事，团体赛里头压力还是很大的。而且黄宇翔今天这种控网抢攻的战术在场上执行的比较成功，只是在下压的这一拍质量上面，有的时候可以更耐心一点，减少自己的无谓失误就行。这一局比赛是前半局很多球，尤其是他的正手，这黄宇翔都已经创造出来主动下压机会，但自己打丢了。漂亮的勾对角，球出界，那黄宇翔追到13-14。很关键，哎，黄宇翔是眼看要追上去的时候，也难免这一分球有点心理上的变化，下手太狠了，太想把这一下给扑死。但是白玉鹏还是保持着领先。其实对于羽毛球的男子单打运动员来说，一个青年选手和一个成熟的队员之间这个差别主要是在很大的一块是在防守上面，就接杀能力上。因为从成为一个专业的羽毛球运动员之后，
所以因为我们的这种青少年的训练水平还是很高的，所以而且再加上他的选材，就是一旦成为一个能够进入省青年队的运动员，进攻都不会太差，尤其打单打这个项目，打男子单打这个项目，但是能不能成为一个一流，最后能够成长为一个一流选手，在成年之后，主要还是看20岁之后这几年的时间里头，在防守这个环节上，在接杀这种能力上面有没有本质的提高。二号场地即将建设的男子团体一组运动员，福建贵州辽宁一场。这个球跑出了底线，白玉鹏17-14。其实黄玉祥的头顶去杀球，他动作一致性还是挺好的。出边线，18-15。这球出了底线。20-15，白玉鹏在第二局获得局点。头顶区杀球下网，白玉鹏扳成了1-1。这局比赛白玉鹏没有受第一局失利的影响，就是拿出了一个非常明显的冲击对手的这个状态，而且在场上也不断的给自个儿握拳，给自己打气加油，用冲击对手的这个心态发挥的还是不错的。虽然其实看上去黄宇翔的进攻机会多，但是黄宇翔自己这局也是自身失误太多了，反而变成了黄宇翔背上了包袱。比如说，你先说，他回去拨，我先拨他，你这样一拨完，你的位置就输。
因为黄宇翔在这一局第二局他杀丢了得有六七分，得杀丢了应该是在五分到十分那个区间，就送的非常多。来看看双方的决胜局，看看两人怎么调整。这是一个黄宇翔还是很漂亮的一个防守反击。白玉鹏前面我们说到了，就是他在进攻上他杀的这一板之后，接下来的连贯上网这一下有点慢，所以就显得整个他的突击的威胁，整体的威胁不够。但是白玉鹏现在就是完全在场上有一个冲对手，因为本身应该黄宇翔也是属于老队员，比较成熟的队员，这个冲击的状态表现的还是挺不错的，而且能够利用气势把自己的技战术给带动起来，这个拼劲儿也是造成黄宇翔有一些失误，也是一个其实也是他给了黄宇翔这种压力，所以对手才会出现失误。还是自己杀球下网，
今天太仓促。万翔这第二局以来都是失误太多了。白云鹏呢能做到哪怕场面上有的时候被动一点，但是我先把球回进去。尤其到决胜局，双方体能的都下降的情况下，就更体现出来，这羽毛球是场上的你争取比对方多打一拍的这样一个运动。只要最后不一定是非得打死对手才能得分，对方失误，对方先失误，是更普遍的得分手段。擦网球。白玉鹏就是还是比较明显跟对方打多拍。球有点拉掉，而且现在是从刚才黄宇翔接那个擦网球，最后鱼跃倒地，看出来他在体能上可能现在体能状态应该白玉鹏要好一些。白玉鹏这个球就体现得特别明显。有机会杀球的时候也不杀球，也是以拉吊为主，得耐心的打拨拍，自己不失误。
白玉鹏在决胜局8-3领先。这是一个很被动的挑球，这个球白玉鹏抢了一个高点，而且出手有一节奏变化，等着黄玉祥预判他要放网，已经重心往前移的时候，突然弹了一个底线。其实白玉鹏在后边的比赛当中，一个人在场上，他的斗志就表现出来的拼劲和斗志更强一些，更张扬一点。再一个就是，他也就是能够看到他的变化，就总结了前面杀球重杀的效果并不好，所以现在在底线下压的时候，他也是以劈料为主，能够看得出来这种打法的转变，临场是有应变。坚持多拍，造成黄玉祥还是失误要更多一些。那黄玉祥在第二局遇到困难的时候，一直打到现在，到第三局决胜局这个中段，他的战术调整应变就显得慢了一点。白玉鹏的打法是有变化的，在这整个一场比赛上，从不利到变成转变成有利。11-5，白玉鹏领先，双方在决胜局交换场地。你这样子攻完以后，你看像上次你尝试挡远了，一样攻完以后，后来打了好多，如果是要推压，你要推压完以后，又是往后走，他还是弹出来的。是吧？我或者选择说你去压攻完以后，说你不要死，我再出他一次，哎，很重要。啊，后场哎，我就吊一吊，我点一点，有机会我不要有机会不要软，我先点头。啊，包括你把落点直线对准啊，中路动作少一点，打完以后准备下场再连换。啊。来看看换边之后，白玉鹏发球，
双方斗往前的时候，虽然从前面来看黄宇翔应该要更细腻一点，但是他控制住往前之后创造出来的进攻机会，自己失误率太高，当这种优势打了折扣。现在白玉鹏在和黄宇翔在往前周旋的时候心里也比较别扭，不利我就先挑起来，那个黄宇翔的进攻成功率也不高。反射往前勾对角，球没有过。现在在多拍当中寻找机会，头顶突击直线打在了界内。第二局以来黄宇翔的失误还是太多，而且就是第二局失利之后双方打成1-1，后边黄宇翔在场上他的扭转还是显得慢了一点，没有什么变化，就是在打法指导思想上的感觉，这个第二局是失误多，第三局还是失误多。但比分已经完全拉开了，白玉鹏现在17-7领先。江苏队在第一场，白玉鹏现在是决胜局领先了10分。
这球出了边线。18-8，但是江苏队的白玉鹏领先。这场球完了之后，第二场是双打，浙江队的王一律和郑思维先对阵江苏的黄迪和梁永旺。这球可能其实两边这个球可能都是出界，黄宇翔那下拨的好像也是奔界外去。黄宇翔再追一分，正手劈杀对角，20-11，白玉鹏获得了长点。今天这场团体赛上来一度1-11落后，在第一局失利的情况下，白玉鹏能够连扳两局，反败为胜，这对江苏队整个的气势也特别有帮助。这样也使得现在江苏呢，在这场比赛他拿下第一场单打之后，江苏队应该是看到了更大的取胜的机会，因为后边的两场单打双打可能浙江队强一点，但是后边的两场单打石宇奇跟陆光祖都还是有比较大的赢面的。贯彻打多拍，最后黄宇翔回球出了底线，那白玉鹏在今天这场团体争夺里边为江苏队先得一分，2-1战胜了黄宇翔。